加入成为星电视 YouTube 会员，支持良心传媒，观看独家视频。成为星电视 YouTube 会员就可以享有优先观看精彩的视频、总编辑时间亲切回应、VIP 互动机会。快啲加入星电视 YouTube 会员啦！时事焦点、热门话题、专业评论员时事观察，时事观察。美国星岛中文电台的听众朋友，你哋好，我系如飞，又嚟到时事观察嘅时间。今集继续同大家跟进乌克兰事件。听众朋友，三藩市星岛中文电台嘅时事观察又真系几国际化噶。以我为例，我嘅节目喺香港录音同埋剪接。到在美国播出的时候会有半日到一日的时差，因此乌克兰事件很难做涉及战争那部分的分析。要知道打紧的实战，即使今日可以用互联网传讯息，行军布局都不太可能及时一清二楚。就好像我前两日在快评讲的布查事件，由写稿录音到真正播出那一日半之间，已经浮现更多细节。综合各方的讯息，俄军应该是在更早的3月31号前后已经撤离。4月1号就是中国习近平主席和欧盟代表开视像会议。再之后的4月3号前后就是乌克兰军方接管布查镇。再之后就是传出斯皇布查街头的讯息。各种细节不断浮现，不过对事件是否有机会被彻查，我比较悲观。不过无论讯息几个不完整，俄军在3月31号前后撤离布查镇的信息应该靠得住，因为同我在快评提过的 Scott Ritter 斯波特里特他的讲法吻合。根据现时的信息，已经可以有两点观察。第一是俄罗斯军和乌克兰军是打紧仗，俄军撤离和乌军进入布查镇，用正常的逻辑去想下，一定不会是双方见到前后的那种情况，更加不会是彼此一手交一手的无缝交接。如此一来，由俄军离开到乌军真的进驻之间，一定有一个真空期，现在估计大概是2至3日。如果俄军真的杀了几百人，在他们走了之后，为什么没有当地人拍了相放上网去控诉俄军的呢？据报俄军没有断到当地的水电和通讯设施，因此哪怕是事件现在并未彻查，但是框架和眉目都很清楚，不太可能是俄军所为，尤其是横尸街头不是藏在秘密的乱葬坑那种，当地人一定见到的，那俄军走了之后不可能不揭发。好了，布查事件第二个疑点和乌克兰事件的发展节奏有关。在三月份下旬，尤其是三月底，谈判好像有不错的进展，不过正正是三月底特别多节外生枝。例如俄罗斯境内有民用的油库被击中爆炸，大火在4月1号才扑灭，那似乎是3月31号被炸的。这次袭击反映有人想将战火蔓延去俄罗斯境内，想扩大战况。而布查镇事件是另一个例子。总之3月底4月头俄军释出善意，中国用视像会呼吁欧盟用谈判解决问题，仲提醒唔好令战事扩大。不过布查镇嘅事件就喺呢个时间点上面发生。我谂好多人都同意，有啲力量唔想战火停落嚟，于是就放咗大招，搞出一宗屠杀新闻。布查事件同俄罗斯释出善意嘅总方向系相反嘅，反而对另一啲人系有利。以下就进入下半段嘅分析，睇下有利嘅边啲方面，嗰啲利又系乜嘢利？我的观察是有利的是美国，美国想透过这场战争有所图。当然有很多分析都指出俄乌之战会导致世界大变局，我都讲过这一类观察，因为见得到的美国带头和其他国家制裁俄罗斯，迫使俄罗斯要开出一张不友好国家名单，还有用卢布结算油价和还债，凡此种种都涉及现有的国际金融游戏规则的改变。俄罗斯还未踢出 SWIFT 那个结算系统，
咁之后，如果俄罗斯仍然喺经济上可以生存到，咁金融游戏规则又点会唔变呢？此外，世界各国嘅富豪睇见美国同埋欧洲竟然可以没收俄罗斯国家同埋富豪嘅资产，嗰啲其他国家嘅富豪睇见又知唔知惊呢？西方嘅信誉会喺一次又一次嘅破坏入面，慢慢咁失信于天下。总而言之，当前嘅乌克兰事件，唔理最后嘅结果系点，整个过程都在改变着整个世界现有的框框条条和布局。而我或者一些人认为改变世界格局是好事。如果这个想法是因为当前世界的规则是对已发展的大国有利，那变化下甚至是大变，很可能为发展中国家带来机遇，让他们可以在破之中去立。好了，不否定上面的想法，上面这种想法有道理的。不过我会反问，美国又会不会都老谋深算，想透过这场战争他都来想改变世界格局呢？因为他都可以这么谋划的，就是我刚才讲的美国推动这场战争有他的目的。我个人认为美国都是下紧一盘一石多鸟的大棋，想达到的目的不会只得一种。以下是几点分析。第一，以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名，美国可以发动制裁，而对俄罗斯的制裁当然是同能源，尤其是石油和天然气禁运有关。而这个能源缺口就由美国的页岩气开发商补上。3月25号前后，美国计划在今年年底之前向欧盟提供最多150亿立方米的液化天然气，未来会再增加到500亿立方米。他说协助欧盟减少对俄罗斯天然气的依赖。而欧盟计划今年内削减2/3俄罗斯天然气入口，最新加码的第五轮制裁包括了自己 45% 来自俄罗斯的煤炭。欧盟想禁用俄罗斯煤炭在90日内生效，但是德国话未准备好，现在就改做120日后生效。石油、天然气和煤炭的禁运细节可以再跟进，我们要留意的总方向。总方向就是美国想改变现有的全球能源格局。暂时亚洲的印度和中东的沙地阿拉伯不听美国之笛，但是起码在短期内成功地改变了欧洲的能源布局。美国用战争表面上的人道理由绑欧洲国家上战车，从此令到油价更贵、成本更高的美国天然气在欧洲市场占一个份额。打这场仗，美国军火商得益，生意不好的页岩气开发商都得益。最重要的是拜登政府想改变世界的能源布局，野心很大。好了，第二点想讲是美国想用改变能源政策来到禁低欧洲想有更多独立自主空间的念头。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我很早就留意北溪二号。北溪二号本来可以是德国的能源命脉，有了这条管道，德国可以有更多的自主空间。起码输气不用经过乌克兰，不需要受乌克兰地缘政治牵制。北溪二号施工的期间受到很大的压力，如果不是经验老道的铁娘子默克尔和背后德国政界上一辈精英的力挺，很难成事。而拜登的团队老谋深算，他阻不到你修建，但是可以阻你去用，而且等到默克尔退休这个机会。上台接手的冯德莱恩初步看来是个鹰派，暂时亲美多过亲华。不止的，代表欧洲觉醒的另一股主要力量是马克龙治下的法国，就是因为马克龙重提欧洲精神和想离开北约建立独立的欧洲军力，于是他遇到势力庞大的黄背心运动。而乌克兰事件由拜登开出来的时间表正正是法国进行总统大选。虽然乌克兰问题是选战上面的热门话题，马克龙和勒庞都不反俄，不过现时两位都未分胜负，要4月24号进行第二轮投票才知道哪个是法国总统。因此在制衡美国的操作方面，四月份之内怎都少了法国的助力。所以很多人都看到美国在欧洲的家门口掀起一场战争，是用很易见到的难民问题和由能源引致的通胀问题去对欧盟放血。
但是就没有能力阻止美国的煽动和操作。听众朋友，我在上述这些分析之下，想进一步指出，拜登食住了当前的势，成功为欧盟制造混乱，从而令到欧洲没有更加松动的能力向更加独立自主的方向发展。最后一点想讲，是美国用尽方法去破坏欧洲一体化。以下即举一个例，就以制裁甚至是日后禁止用俄罗斯能源而言，欧盟20多个成员国根本调子都不一致。现时匈牙利是反对任何针对能源的制裁，比利时都不赞成，德国就不同部门不同时间有不同讲法，希腊现在是不同意，总之是意见有分歧。其实早在2008年金融海啸之后，欧盟要那些有经济危机的国家行欧盟统一的紧缩经济政策，当时已经引起了部分国家反弹，例如希腊。欧盟用同一种货币，但是彼此经济基础不一样，财政政策其实很难强求一致，本来在某些方面欧盟就统一得很脆弱，而对俄罗斯能源的取态怎都会破坏欧盟的团结，从而破坏欧盟一体化。好了，欧盟弱，欧罗都会弱，于是美元又少了一个强劲的货币对手。好了，以上是方向性的观察，我只想说不要看轻美国拜登政府的盘算，总之这一场是各有盘算的大博弈，如果现在就做简单化的胜负判断没什么意义，要看一下个过程。至于作为中国人，亦都不妨多一些危机意识，变局在短线和中线很可能会为中国带来一些风险。好了，在收结之前做一些总结。在乌克兰事件入面，俄罗斯有俄罗斯的估算，例如俄罗斯不想国家长期有大军压境，亦都不想乌克兰境内长期存在纳粹极端分子。俄罗斯没得不求大突破，没得不求大变。咁而与此同时，美国都有美国的盘算，美国都想靠乌克兰事件改变世界格局。具体的睇法上面已经讲咗啦。乌克兰事件仍然是发展中，未来的角力可能会好惨烈，亦都是我最怕见到的实战。想跟进事件的朋友可以慢慢观察。最近看中国内地的新闻，有位受访者讲得很好，他说世界并不和平并不安全，只是我们生活在一个和平而安全的国家而已。好了，我今天就用这句说话收结，欢迎你们订阅、点赞和转传，你们的转传对我很重要。我是如飞，下星期见，拜拜。